原标题万花言，花钱万万千，最爱英系贤。作者简介：万花言，曾用网名宝大元宝，花钱爱好者，纯业余。真名贾大勇，山西省高平市人，因喜爱花钱、赌市旅行和古钱币，深入大小城市古玩市场，生活寻宝和收藏的乐趣，猛中全有不弃。朱文一篇，食人牙贵，无视涂鸦，完美代行用钱币，好像不足两年的时间，然后就迅速喜欢上了民俗花钱。只感觉民俗花钱的铜版画特点强烈，被其明显的时代印记、强烈的艺术表现形式深深的吸引，然后至今欲罢不能。偶然的一个机会，喜欢上了英系题材，陆陆续续入手了二十几枚。从真正留心玩精细花钱开始，第一枚好像是深圳胡歌的，该钱一面一还胯下一只弯弯的青竹清晰可见，可亏的那竹成为马新浮调坐边的得意神情，竹马戏也。此前另一面也是送花中的常见题材，听琼、捉虫、玩偶、斗草等，则是传统中的铜锡以鹰戏为题材的绘画，大约在唐代就已经趋于成熟。陆德言的《孩诗》是唐及唐代以前儿童游戏的集大成，它表现的丰富内容，对后世英系图的基本范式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到了宋代，英系图格外发达，既有前朝的继承，而更多有自己的创造，并且由此成为了英系图的一个艺术高峰。清代刺绣百子图壁挂南京博物院乐意会资料，有时候你发现某一类型的花钱会在同一时段连续出现，然后被你从相距几百公里的不同地方一件一件收回。渐渐的你会发现他们竟然漂亮的相似，如同一家的兄弟姐妹，一个一个来异域团聚。于是当你有了第一件以后，其他族系们便纷纷通过制造巧遇想挤了进来，接连两个英系花钱得知于原地长春聚会，把这三枚花钱放在一起，构图神情极为相似，仿佛连续剧，兴致盎然。英系图以铜绪为载体，表现人们对生活充满热爱与祝愿幸福的温馨情调。这个钱首先映入人的眼帘的是一个高放风筝的小孩，放风筝是历代英系图中一个经久不衰的题材，孩子们小手牵着的则多为四方鹤。风筝作为儿戏，唐代方始兴盛，有趣的是风筝却是最早使用军事。风筝以前被人称为纸鸢，宋代放纸鸢多在清明前后，折竹装泥眼，天丝放纸鸢，护夸轮水尾，香笑放风炫。现在河北磁县博物馆藏一个金代瓷枕，也是铜题材图，图片来自磁州窑博物馆下面的这幅铜版画，是以庭院为背景，描绘出儿童集体嬉戏的景况。骑竹、斗鸡、扑蝶、戏鸟、踢毽、牵车、放爆竹、演木偶，钱币虽小却应有尽有，凡此种种尽以百子图为饰。原来此版花钱，四川刘鲁有一帖，面被诛杀，极尽喜欢，稀奇不出。后在长春兄弟修阳的帮助下，终得一帖，遂了心愿。英系图中的节令游戏，则多有古老的渊源。晋宗鼎《荆楚岁时记》中有记载，寒食有打毯之戏，五月初五有斗草之戏，岁前有为藏须之戏。藏须之戏即后世俗称的猜枚，即两个人或以上的游戏，即假藏以猜。妓女产藏钩腹中钩过掌而前流，手成须而密放，使微迹而可闲，露以四肢形状，将猜枚形状刻画的惟妙惟肖。而英戏中的猜枚则是藏钩乱出拳，将小儿态度形容的正好。我手头最小的一枚英系花钱得知于本地王哥，
中国钱币大辞典上也收录有一枚铜套的放之渊图案英系生肖花钱。这枚为英系玩偶被虚狗害珠。想来也是六枚一套。并且卖英系题材皆不同。何时能得到此六枚也算是平生中的一大幸事。英系在辽花中也有体现，除了传统的九子木外，飘带版的英系也算难得。凸起的人，厚重的轮，尽显辽花的典型风格。在收集英系的过程中，把传统的五男二女和一母九子题材也纳入辽此范围，虽然不尽相同。五男二女和九子母更多体现的是人们期盼多子多孙和老有所养的愿望。但下面有两枚典型的代表不得不说一下。下面这两枚进士人物的五男二女花钱，得自于绍兴陈歌，出自于西湖，说明了极可能南宋的断代。再看下面这枚紫精灵满朱砂的极品奇月贝英系，由万国四周兄弟相让，让我明白了极品和差一口气的差别所在。在收集到带花钱的过程中，胡歌一再提示注意神韵，让我少走了很多弯路。到了明清之际，英系图花钱逐渐向吉祥题材转化，前朝图样至此多成为固定的城市，并且多以谐音为之添加吉祥的寓意。大多英系花钱以天真活泼的童趣来表达吉祥的祝福。如下面这枚林子捷报极其代表。闲来无事，整理涂鸦，请方家指正。祝愿同好吉祥如意。最后以陆德言五十韵的孩诗与大家共享。情态任天然，陶红两夹仙。乍行人共看，出语可多怜。碧薄肥如户，肌肤软胜棉。长头才覆额，分角见垂肩。散淡无尘绿，逍遥占地仙。台牙诸葛上，鹤道画堂前。河调歌杨柳，齐声踏采莲。走低冲细雨，奔向趁青烟。嫩竹成为马，新涂料作边。鹰雏金旋戏，窝子彩丝牵。雍鹤归情岛，曲额若暖泉。杨花争弄雪，余夜共收钱。西镜当胸挂，银珠对耳悬。头衣苍湖火，秀雪这纸轩。酒替丹砂暖，茶催小玉间。贫腰愁住正，拾起绣针穿。宝妾拿红豆，装莲石翠甜。短袍披暗褥，肩帽戴雪毡。簪画屈三圣，开屏笑七贤。柱怀清杏小，垂额绿和圆。金滴沾罗泪，交流乌锦弦。卷书饶雅差，增要巧纤寒。弄帐鸾消应，藏青凤几缠。指敲萤石鼓，驻波赛神弦。连浮鱼钩动，争推燕柱片。歧途天路画，笛管现声娟。脑侧出酣睡，惊溜半入禅。寻珠穷屋瓦，探却变楼船。抛果忙开口，藏钩乱出拳。夜分为故堕，朝聚打秋千。折竹装泥眼，天丝放纸鸢。互夸轮水尾，相较放风炫。其小才红卷，疏幽结壁间。远铺张歌网，低空舍迎弦。急雨时时到，摇歌处处转。逆窗间乍曲，遮路壁相连。斗草当春静，征求出晚田。柳傍拥独坐，花底困横眠。等却前离畔，听琼拂泣边。旁枝招粉蝶，微树捉鸣蝉。平岛夸叫上，层崖逞结缘。嫩台车技巧，深雪履痕泉。静止云生秀，奇乎月上铁。倚柯寻静竹，风雪绕阶田。桥唱回深岭，牛歌下远川。垒柴为乌木，和土作盘岩。呼声林涉树，偷上后池船。象驼称诗日，甘罗作相念。明时方在得，借耳见狂癫。本文已由作者授权乐意会发布，藏品图为作者提供，特别鸣谢谷物园公众号支持。
如愿意接受本微信号信息，可按右上角乐意会订阅。更多精彩艺术生活鉴赏与创造见证与您分享。欢迎转发，欢迎关注订阅。微信公众号转载请联系后台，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